压力电饭锅出现疑似故障代码用不了，比如这一口一通电就出现疑似故障代码。今天教大家底盖拆开，用手指轻轻拨动就可以给它修复。黑色插线过来，这里用手指轻轻拨动3下，然后我们再次给它盖子盖上，通电看一下，盖子盖上，我们插上电，看一下。疑似故障代码已经清楚。